下载之后的话啊，那问题当然要一个一个各个击破啦。那其实说真的，工作里面都是见招拆招的，所以我刚刚说的，那当然我会尽量说，我上课是比较是跟各位的那个工作里面遇到的情况是模拟那种情况，但是不可能100%一模一样，所以我们只能够针对可能每一种可能的问状况哦，然后给一个可能比较好的答案，那其他你可能要变通一下。比如说像有同学会问说，老师你刚刚那个资料可以从网页啊，那可是我的资料是很多的那个文字档的话，那我如果要全部把它汇进来的话，有没有什么方法？或者是我的资料不是从网页，我是从资料库，那我没有办法把资料库东西捞进来。然后其实哦，那你可以发现哦，这边不是有从 web， 不是有从 access， 从文字档，从其他来源，比如说从资料库啦，等等的，那你可以怎么样？一样嘛，你就录个剧集嘛，然后让它跑个回圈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再改一下，反正录完的东西就改就对了嘛，哈 ，OK。那录制剧集的好处就是说，当你完全没有任何的基础、没有任何的东西的前提下，你至少可以，虽然不可能是100分，但是你至少可以先比别人多了60分，你可以从60分再往上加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如果你完全没有，你就只能土法炼钢了。OK， 大概是这样。所以有很多同学说，像文字资料怎么办？这边有答案嘛？不然你就是用录制剧集。如果你不会写的话，也可以试试看。很多东西其实上面都有答案，只是说你要懂得去善用啊。有些地方也许我没有，也不完全每一个都录制过剧集啦。不过其实啊，你可以也搞方法都差不多，可以稍微变化一下哈。那第一个我们可能会遇到的状况就是说，接下来哈，这里面每一个 page， 下一个 page 又一个日期，这个栏位名称，所以第二个我需要怎么样把这些栏位名称怎么样全部砍掉？那全部砍掉的话，怎么把它砍掉最快呢？之前有同，当然你也可以这样啦，排序对不对？资料里面有一个排序对不对？那排序你可以把它按照那个，比如哪个栏位，那它可能全部排在一起，把它删掉。可是删掉之后，你要再重新排回去，这也是方法一个啦哦。可是问题，这个方法我是觉得不是最好的方法。好，那第二个的话呢，也许你可以用什么方法呢？在我们那个 Ctrl F 寻找，或者你可以用常用里面有个叫寻找，有没有？寻找取代嘛。啊，我快速键是Ctrl 加 F， 哦 ，Ctrl F， 那 Ctrl F 的话，它找什么呢？找日期两个字，所以你可以先把这个 Ctrl C、Ctrl F， 然后呢，全部寻找，那你会发现它会帮你列表，列在这里，有没有哈？啊，其实呢，每一个位置会告诉你，所以这边点击它会跳到那个位置。那如果你要把它全部删掉的话，就把它全选，但我们不是要全选，我们要什么？留第一个。第二个以后呢，全部删掉，有没有？所以把这第二个呢，一直选，所以先点第二个，然后让它往下移动，按 Shift 键，有没有？意思就是说哈，它现在已经帮你把第二个到最后一个的那个列哈，帮你选起来了。那接下来的话，你要把它删除列，所以删除列的话哈，记得哈，理论上是按右键，哦，右键之后会有个删除列。不过特别注意哦，在这边哈有没有删除列的功能？因为现在你没办法直接从这边删除列了，所以记得哦，如果你要删除它，之前有同学是直接按 delete 了， delete 有没有删掉呢？这边看起来是删掉了，可是实际上呢，它还在。为什么？因为 delete 只是删除资料，我们现在是要删除列哦。OK， 所以你不能用这个方法。好，那要怎么做哈？这个。Ctrl Z 一下，恢复一下，记得哦，寻找，好，然后日期全部寻找之后，找到之后的话呢，记得哦，这个第二个到最后面一个哈，按 Shift 键，记得哦，如果你要删除的话，请你到常用里面，这边有一个叫什么删除，对不对？删除里面呢，请你找到什么呢？删除工作表的列，一定记得哦，哈，选完之后呢，到这边一定要选这一个。你不能直接按 delete， 按 delete 它不会帮你把列，因为就好像你要删除列啊，你按 delete 是删不掉，你一定要选取整列，按右键删除列才可以哈。所以这边的话呢，当然你可以的话，选完之后哈，这有选取哈，删除列，
OK， 好，你会发现哦，这个时候呢，它才会真的删掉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哦，哎，有没有全部都不见了，对不对哈、哦、？OK， 好，那表示说呢，正确的已经删掉了。哦，可是问题来了，如果我今天希望怎么样？希望把刚刚的程式也加到下载完之后自动删除，因为我们总不能说我这样一个剧集分好几个按钮，对不对？最好是一个按钮全部都搞定最好了哈。那当然你要怎么把刚刚的功能做出来？你要不然录制剧集啦，好，把刚刚的动作录下来，然后呢，把那个程式放在哪里？放在它的下面，刚刚那个下大乐透下载的下面，这一个方法。或者是说第二个方法，我这边把它Ctrl-Z一下。你用第二个方法是什么？自己在做程式的撰写。那程式撰写部分的话，前面我们有讲过了。我先把这个这一列拿来啊，云端上有已经写好的，因为有些部分前面想写过了，所以我就直接拿来用哈。然后呢，在这个底下加一个这个，先插入一个什么呢？插入一个程序，名称叫删除列。那我前面有讲过哈。如果说你今天呢要删除列的话，记得从最后一个倒过来就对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删的时候不会影响到上面的啦。如果你上面删下来，它一删掉，它会往上递补，那就错了哈、哦。所以呢，我们前面讲过的部分的话，那大概就来看一下。这个程式并不复杂 ，for i 等于 range A1 向下追踪，就是最后一列。到第二列，为什么第二？因为第一个绝对不能删嘛，有没有？你一定要留那个最上面这个栏位一定要留下来，这个你不能删嘛，哦，不然你跑到最后，哎，第一个也把它删掉，变成没有栏位名称的哦。所以呢，我的程式一定是倒过来 ，for i 等于最下面一列到第二列，然后呢 ，step 一定要负一，因为越来越少。如果你没有加这一行的话，它可能跑最下面啊，就往下就没有了，就不会跑，只跑一次哦。那判断什么呢？如果它的 A 栏里面的资料，假如是日期的话，有没有？你会发现每一个栏位，哎，都是日期两个字，有没有？所以呢，最简单的方法就是判断什么？判断它的 A 栏里面的资料是不是那个日期两个字？哎 ，A 栏里面的资料如果等于日期的话 ，then 把那一列给删掉，离开。哎，你会发现，哎，程式怎么跟刚刚很相像？有没有？还是用 for， 还是用 if， 顶多只是改什么中间这一行那一列给删掉。好 ，OK， 好，所以呢，基本上我们来试一下。哎，我先这边设中断点好了，然后执行一下。那你会发现呢，它现在是 15， 因为从最下面往上删，最下面是1523，然后呢遇到哪一个呢？遇到的是1520，好，所以 Ctrl 向下 1520， 哎，就这一列哦，这个哈、哦。然后他遇到的，他里面是日期，刚好两边 match 了，所以 match 的话呢，他就会执行删除。那删除的话，就这一列删掉。所以哦，我按 F8， 你会发现哦，各位可以看一下这一列怎么样呢？它会自动帮我把这一列给砍掉。F8， 哎，砍掉有没有？那因为呢，我再来就往上，所以不会影响，因为反正它就下面东西往上，可是我的方向还是那个方向，所以再来。一直让它继续执行，因为让它继续跑。那我中断点特别重要，我是把它设定在这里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就不用一直按 F8 了，不然的话你要按很久，一直按，哎，奇怪，怎么还没有？好 ，OK， 那你可以设在这里之后的话，它只要遇到呢要删除的话，会让你知道是哪一列1489 ，OK， 好，所以你可以往上看1489，哎，在这里啊，这些也是除错的小技巧。因为书里面没办法跟你讲这些出错，他只是跟你讲程式讲完就没他的责任了。但是你最后会写不出来，是因为你不知道怎么出错。好，所以特别最后，我现在跟各位讲的这些都是出错的技巧，而且是非常重要的技巧。如果你不懂得用 VBA 来出错的话，你的程式不可能写太复杂，因为太复杂你根本不知道错在哪里啊。那你一定要除错啊，你不要没有说一次就写对了，没有人那么厉害啦，我写二十几年也不可能说我一次就写完全正确，对不对齁？所以特别注意善用这个中断点，有没有？然后呢，哎，如果这一行，哎，这一列也把它删掉，看看 F8， 所以中断点配合 F8 删掉了，有没有？啊，当然齁，run 了两次大概就差不多了，后面都一样，
所以呢，中断点就可以拿掉，然后可以让它怎么样，全部执行，所以它会怎么样呢？哎，全部完成。不过因为哈、哦，它一直删一直删呐、啊，你也看不到。反正你最后只要确定一件事，就是呢，你往下拉有没有看到其他的日期？如果没有，哎，那恭喜你，应该是没有问题了。好，所以第二阶段呢就完成了。所以我们是额外在底下撰写了一个什么删除列的一个程序。那如果说你将来一键完成，你可以怎么样把刚刚的东西怎么样把它用 call 删除列就好了，有没有？它跑完之后再到这边删除列，哎，不就好了，对不对？你就可以不需要说把刚刚的程式呢搬到这边来，因为你搬到这边来哦，程式会越来越复杂，以后干脆怎么样呢，用 call 就好了， call 这样就可以了、哦、OK。好，那再来的话第三个部分、哦、因为呢你有没有发现哎、啊、还有栏宽啦、啊、所以栏宽，其实栏宽的话呢你只要打一行程式就好了，就是用 columns 物件 columns 点下去会有个自动调整栏宽，就是 auto fit 有没有？这边不是有个 auto fit 是自动调整栏宽嘛，所以自动调整栏宽的那个程式很好记啦， columns 点 auto fit， 这样呢它就会自动调整栏宽了，所以如果你加这一行它跑完呢，哎，全部自动调栏宽了。好，所以这一行还蛮好记的啦，也不难记嘛，对不对？也不用特别背，但是你一定要记哪一个呢，这个 columns 物件，而且你会发现一定会加一个 s， 你不能打一个 column 跟 rows 一样，因为一个工作表里面呢会有不止一个 column， 一栏会有很多栏。 OK， 好，那再来就是我们要做什么呢，把这六个号码把它，也许啊干脆把它变到这边来好了，所以也许我先在这边先把备注这个变成一到多少，一到六好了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呢再把这边的资料 Ctrl Shift 向下，好，也许我一我先彩排是一先在备注这边，然后 Ctrl 键按住向右填满六个号码，对，二选取 B2 到 Ctrl 键向下，三的话呢怎么样呢，资料里面有个什么呢，资料剖析 OK， 所以一二三，好，三的话呢资料剖析分隔符号，下一步逗点，下一步放到哪里呢，放到这里，好，应该 OK 啦，然后按完成，嘿 OK 了，最后把这一栏呢把它删掉，所以四删除 B 栏，好，我们就全部做完了。那就把它刚刚动作啦，因为你要重新写那个分割逗点那个部分的 VBA 太困难了，所以啊不如怎么样把这个录下来，录下来之后的话哈，就按照刚刚讲的哦啊，如果你实在不会的话，有没有资料剖析？我这边刚刚讲的东西这边都有，录下来的东西这边也有，所以哈、哦，也许你录完之后呢哈、哦，就是会在你的程式底下会有一个叫什么资料剖析，那将来你可以怎么样，也一样 call 资料剖析，有没有？这边就多一个哦 call 资料剖析，好。那这样我就下载完删除列资料剖析自动调整栏宽，哎，就全部完成了、哦、所以我们最后 demo 一下、哦、给各位看一下，那你就重新再开一个新的工作表，那我们来试一下、哦、看这样 OK、哦、基本上的话如果没有问题的话应该一次就可以全部做完了，不过还是如果怕有错你干脆设中断点看一下、哦，这边第一个先帮我把它全部都 抓下来，跑跑跑跑跑跑跑、哦、有没有，然后卡在这一行哦，删除列，删除那个就是栏位的列，所以它会跳到这边，有没有？然后做删除，全部删光光，好，再来做资料剖析，刚刚做这些动作跳到这边来，就是选取 D1 有刚刚录下来，有没有？然后输入一，然后向右填满1到6，好，然后再来就是选取 B1 哎 B2 啦、哦、Ctrl Shift 向下，然后资料剖析
然后删除 B 栏。啊，其实哈、哦，这些动作，这个注解是我后面加的哦。反正你将来啊，最好是你前面先把它写下来你的动作啦，不然我怕你们那个录制剧集大家都会，可是我觉得哈、哦，很多人做不出来，是因为他的那个顺序都搞错了，而且都乱录啊，哦，所以最后做出来结果当然不对啦哦。最好是前后的关系也不要做错啦，有些我觉得差一步就差很多了。哦 ，OK， 细节注意啊，删除列，删除 B 栏。OK， 好，然后呢就跳离回来了啊 ，Auto Fix 有没有？哦，有没有看到 Auto Fix 哦，很好用，有没有？马上就排整齐了，多好啊！最好是写在最下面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前面还在乱动的时候嘛，你不要说，前面 Auto Fix 了，可是下面又重新又弄啊，你又最后要来一个重新 Auto Fix， 那不是浪费时间嘛？哦 ，OK， 所以应该知道这个。这几个动作了啊，最后哎，结果就 OK 了。那剩下来就是你再针对1到49号去做上个礼拜的那个乐透彩的统计分析，哎，号码就出来了。OK 哈，应该可以懂那个逻辑了哈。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哈。OK， 所以哈，第二个就是先删除列，删除哪一列呢？就是有很多多余栏位哦啊。第三个就是做那个资料剖析哈啊，这部分因为。有些前面有讲过啦，所以我就直接把它先一个一个讲啊。如果有些细节假如你不是很了解的话，可以参考云端白板上面我有做完的结果齁，试一下齁。